大家好，欢迎来到学识 Plus。这一次为大家介绍的是由和田秀树医生的著作《一人独居直到最后》这本书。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2个部分：第一，自由的、随心所欲的生活；第二，为所欲为，跨越衰老之墙。首先是第一部分。第一，自由的、随心所欲的生活。作者是一位专注于老年医学的精神科医生，至今已为6000多位患者提供过诊疗。自1988年进入老年人专科综合医院工作以来，35年来，他始终与一位又一位患者的身心正面相对，亲眼见证了无数种人生的活法，以及各种不同的死亡方式。在这个过程中，他不断思考，怎样的死亡才是真正的幸福？剩下的人生该如何度过，才能从内心感到满足？这些问题，他一直在追寻答案。最终，他得出了一个坚定的结论：被他人支配，是人类最大的压力来源。这里所说的他人，不仅包括外人，也包括配偶、父母、子女、孙辈等最亲近的家人。为了别人而工作，为了别人而压抑自己真正想做的事，这种生活方式表面上看似是一种美德，但实际上却意味着自己的人生被他人所支配。如果总是迎合周围的人，顺从他人的主张，那么真正想做的事，真正喜欢的事，永远都会被放在最后。然而，一旦从这种支配中解脱出来，人才能真正获得自由的时间。那是一段无需顾虑他人，可以尽情伸展自我的时光。到了这个年纪，很多人其实已经可以说是完成了人生应尽的责任，因为你已经足够努力，足够付出了。那么余下的人生，就该按照自己的心意去生活，这是再自然不过的事情。接下来的时光，是给予自己的奖赏时间，终于迎来了从一切束缚中解放出来的时刻。今后想做什么都可以，想享受什么都可以，想以怎样的方式生活，都由自己决定。一个人生活，一个人走向死亡，直到生命终点，一个人活着，自由才是人类所能获得的最高级别的幸福。那些曾经憧憬过的生活，如果现在不去实践，还要等到什么时候呢？一个人生活，是回到真正自己的开始。一个人生活，不会觉得寂寞吗？当这样的问题被抛出时，许多老年人都会带着淡然的表情回答：已经很多年了，早就习惯了。他们的语气里没有抱怨，也没有勉强，反而透出一种经历过人生之后才拥有的从容与自信。那不是被迫接受孤独的无奈，而是一种对独自生活的理解、接纳，甚至是自豪。事实上，一个人生活，并不等同于孤单。一个人也有属于一个人的生活方式、节奏与乐趣。清晨几点起床，今天吃什么，要不要出门，做什么事情，所有选择权都完全掌握在自己手中。这种自由，是在长期与他人共同生活中很难真正体会到的。一个人迟早会到来，无论我们现在是否有伴侣，是否有家人陪伴，一个人终究会在某个阶段悄然来到每个人的人生中。而且，人生走得越远，这种状态就越真实，越贴近现实。正因为如此，与其把一个人视为不幸、失落或被抛下的象征，不如主动将它看作人生给予的一次机会，去重新认识自己，去问一问内心真正的声音，去过一种不再被角色与责任定义的人生。那么，接下来我想做些什么呢？当你能这样思考的那一刻，人生会在不知不觉中突然变得轻盈而自由。你可以只做自己想做的事，只选择真正喜欢的事情来填满每一天，不用再顾及他人的期待，也不用为了应该如此而勉强自己。而且，没有人会因此责备你，因为你已经完成了属于你的人生责任。现在的时间本就该还给你自己。独处的时代已经到来，互联网的发展让人与世界的连接方式发生了根本变化。即使独自待在家中，也能获取知识、信息，
与外界保持联系，读书、看电影、学习新事物、拓展兴趣，都能让内心不断充实，让精神持续成长。不被任何人束缚的独处时光，反而更容易让人感受到生活的丰盛与深度。我们曾被灌输的幸福模板，过去很长一段时间里，人们被反复告知，成家立业、生儿育女、与家人共同生活，就是平凡却正确、幸福的人生。但我们也逐渐意识到，这种价值观中夹杂着太多忍耐、妥协与社会压力。许多人并不是出于内心选择，而是为了符合期待，避免被否定，才走上那条被称为理所当然的人生道路。如果一生都活在他人的期待中，如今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意识到，如果就这样活成他人期待的样子，直到生命结束，心中一定会留下难以抹去的遗憾。为了真正的享受自己的人生，我们需要鼓起勇气，从那些并不属于自己的角色、期待与理所当然中抽身而出，脱下伪装，放下责任之外的负担，回到最本来的自己。而通往那里的最近的一条路，或许正是一个人生活，随心而活，才是真正对身体好的生活方式。作者基于自己多年从事高龄者医疗工作的亲身经验，提出了一个颇具冲击力却又发人深省的观点：即使人在60岁之后再怎么严格进行健康管理，也很难让寿命出现飞跃式的延长。现实往往是拼尽全力，也不过是从85岁活到86岁左右而已。那么问题来了，为了这区区1-2年的寿命延长，却要长期忍受高度自律、压抑欲望、充满压力的生活方式，这样的人生真的值得吗？作者并不是否定健康管理本身，而是提醒我们，如果健康管理的代价是让生活变得毫无乐趣、充满焦虑与束缚，那他是否已经背离了为了幸福而健康的初衷？一个80多岁老人的真实故事。书中提到了一位80多岁的 A 先生，他一生都非常喜欢抽烟。82岁那年，他被诊断出肺癌，家人立刻要求他立刻戒烟，希望能多活几年。但 A 先生却平静地说了一句话：反正都是要因癌症而死，不如让我按自己喜欢的方式活下去。于是他没有选择忍耐，而是选择了继续抽烟。令人意外的是，接下来的整整10年，他每天都带着满足感享受生活，直到最终去世。而他真正的死因并不是肺癌，而是脑出血。当然，这只是一个个案，不能作为医学结论。但作者提出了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可能性：也许正是因为 A 先生珍惜自己的快乐，减少了精神压力，免疫力反而得到了维持，癌症的进展因此被延缓。反过来想，如果他被迫戒烟，长期处在必须忍耐、不能随心所欲的压力之中，精神负担不断累积，免疫力下降，病情反而可能会更快恶化。忍耐并非美德，自由才是良药。作者强调，过度的忍耐对身心健康是极其不利的。自由所带来的心理稳定感，与身体健康之间存在着非常直接、紧密的联系。从大脑科学的角度来看，人类的大脑，尤其是掌管活力、抑郁与判断力的前额叶，只有在接触到新的刺激、快乐、满足感和期待感时，才会被真正激活。而那种一味强调节制、压抑欲望、远离快乐的苦行式生活，不仅无法滋养大脑，反而会让精神逐渐萎缩。如果在人际关系中一味忍让、委屈自己，如果因为要顾及别人而不断放弃自己想做的事情，那么结果往往不是更健康，而是慢慢变成一个精神萎靡、身体衰弱、内心充满遗憾的老人。等到人生的最后阶段回头看，很可能会后悔，为什么当初不多为自己活一点，放下忍耐是美德的旧观念。我们从小就被教育要忍、要让、要克制欲望，但作者提醒我们，这种价值观在高龄阶段或许已经不再适用。60岁以后的人生并不是余生，
而是仍可能长达20年、30年，甚至更久的一段重要人生旅程。即便因此少活1-2年，作者认为，正是实现这些愿望，才是对健康最有效、回报最高的投资。接近老年，其实是一种解放。变老，并不只是失去，它同样意味着可以一点一点放下过去背负的责任、角色和期待。但与此同时，也需要我们学会新的智慧，如何在没有外部指标、任务、义务的情况下，为自己的每一天创造乐趣与意义。人生不必再像完成业绩一样被推动着向前，不必匆忙，不必焦虑，不必再活在别人的期待之中。慢一点，轻一点，随心一点，按照自己喜欢的方式，好好生活下去吧。接下来是第2部分，随心所欲，跨越衰老之墙。那些曾经被阻止、被劝退、被迫放弃的事情，现在不妨全部试一试。也许有人会感到不安，一个人会不会很无聊？没有人一起，什么也做不了吧？确实，很多人心中都怀着这样的担忧。于是，有些人为了填补这种不安，急着去寻找新的圈子、新的团体，试图一下子跳进陌生的人际关系中。然而，现实往往是心理负担很重，门槛很高，反而让人更加疲惫。结果，不少选择独居的人，最终什么也没开始，只是日复一日的消磨时间。既然如此，那就不必勉强自己去和别人建立联系。比起强迫社交，更重要的是先学会一个人享受生活，从一个人也能做，而且能感到快乐的事情开始，才是最轻松、最自然的起点。把曾经被放弃的梦想重新捡起来，回想一下吧，那些曾经很想做，却因为各种原因没能实现的事情，那些因为被人反对、顾虑他人而不得不放弃的兴趣。想想看，小时候是不是曾对宇宙、星空充满向往，认真做过天体观测？是不是对火山、地球构造、自然科学产生过强烈的好奇？是不是在书架深处还藏着一本曾经爱不释手的昆虫图鉴或百科书？几乎每个人心里都有至少一个这样的被遗忘的热爱。独居生活的第一步，就是再次寻找属于自己的那个小小世界，那是完全属于你个人的时间与空间，谁也不会打扰，谁也无需迁就。这种只为自己而存在的快乐，反而是一种极其奢侈、极其纯粹的享受。3分钟热度也没关系。现在的生活已经不像学生时代那样有固定课表，也不再有人监督你，要求你完成任务。哪怕只做几天，觉得没意思了，换一件事就好。兴趣不是义务，快乐不需要坚持。你可以随心所欲地扩展自己的好奇心，跟着当下的兴趣走，想学多少、学多久，全由自己决定。这正是成年后，尤其是进入人生后半段，最宝贵的自由。学习是对抗衰老最强大的武器。实际上，学习这件事，意义远不止于消遣和娱乐。只要每天哪怕一点点，持续学习，保持好奇，主动思考，动用大脑，就能有效防止大脑功能的衰退。学习并不只是兴趣爱好，它是让大脑保持年轻、保持活力的最佳方式之一，甚至可以说，是对寿命产生积极影响的最强长寿法之一。不断接触新知识、新视角，会刺激大脑，激活前额叶，让人产生我还在成长，我仍然对世界感兴趣的实感。而这种感觉，本身就是对抗老化、对抗空虚的良药。真正跨越衰老的，不是忍耐，而是自由。老化的墙，并不是年龄本身，而是对生活失去兴趣、对世界失去好奇的那一刻。随心所欲的生活，不是放纵，而是回到真实的自己。当你允许自己去做喜欢的事，探索未知的领域，沉浸在个人的世界中，你已经在不知不觉中跨越了那道衰老的界限。从一个人能享受的事情开始吧，慢慢地、轻轻的，按照自己的节奏。人生的后半段本就该这样度过，通过独自外出，获得心灵的健康，
过了60岁之后，有些人会明显感到不安和压力增加，渐渐失去对人生的乐趣与喜悦。这与一种被称为幸福激素的血清素分泌随着年龄增长而减少密切相关。同时，随着年岁增长，大脑中负责情绪控制的前额叶也会逐渐萎缩，情绪调节能力随之减弱。再加上退休、与家人或宠物的离别，以及食欲下降、失眠等一些看似轻微的身体不适叠加在一起，人就更容易感受到不安与压力，而不是幸福。情绪也会变得悲观消极。如果长期放任不管，甚至有发展为抑郁症的风险。正因如此，外出和旅行所带来的刺激与喜悦就显得格外重要。今后身体和大脑的机能不可避免地会逐渐衰退，但内心的年轻程度却完全掌握在自己手中。所以，请积极地走出家门吧，尤其是要尽量增加晒太阳的时间。人类在接受日光照射时，大脑内的血清素分泌会得到促进，心情也会自然变得积极向上。天气晴朗的日子里去散步是很好的选择，轻度运动或园艺活动也同样推荐。如果前往一直想去却没去过的地方旅行，就能获得新鲜的发现和刺激，让前额叶得到充分的激活。外出散步或快走，不仅能锻炼腿脚，更能为心灵补充营养。其实，外出并不需要明确的目的，比如用身体去感受季节的变化，在路边发现一朵清秀的小花，用手机拍下来，这样微小的体验也足以治愈心灵，带来幸福感。有时候，不妨随性地坐上电车，在一个从未去过的车站下车，这本身就是一种新鲜而有趣的冒险。总之，只要走出家门开始行走，就一定会比独自待在家中被不安情绪困住要来得轻松得多。就连日常买东西，也不必总是去同一家超市，偶尔换一家店看看吧。不同的店铺，商品的陈列方式各不相同，寻找商品的过程本身就是对大脑的良好刺激。这家店的蔬菜更新鲜又便宜，这里的熟食选择很多。这些小小的发现也会为日常生活增添色彩。能够享受独处的人，心中不会有阴影。愿你的晚年时光明亮丰盈，内心真正得到满足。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内容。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